如果问哪种食物含铁最多，很多人可能第一反应想到的就是菠菜和茄子，但其实莲藕才是含铁冠军，它的含铁量是菠菜的20倍多，茄子的7倍多。莲藕是水里长的植物，一节一节的，很有营养。莲藕有2种，一种是粉藕，软软的；一种是脆藕，嘎嘎脆的，都很好吃。不过你可能不知道，最美味的还是藕带，它是莲藕的嫩芽，比莲藕贵多了，在市场上要卖25元一斤，而莲藕最多也就8元一斤。可是就算这样，大家还是爱吃藕带，吃莲藕或者藕带对身体都有很多好处，它们可以提高免疫力，强身健体，而且藕带是凉性的食物，可以清热凉血，治疗发烧等热性疾病。莲藕甘甜多汁，可以滋阴清热驱火，适合口干舌燥的人吃。莲藕还有鞣质，可以健脾止泻，增加食欲，促进消化，开胃健中，对胃口不好、消化不良的人有帮助。经常吃莲藕还可以益气生肌，延缓衰老。另外，这道菜不会让你发胖，并且还能帮助你排出体内的毒素和废物，对你的身体有很多益处。藕带吃起来微甜而脆，可以生吃、凉拌、素炒，它既是美食又是良药，营养价值很高。在我们中国南方的大湖里都有很多藕带，一般湖北地区种植的最多。新鲜的藕带含有碳水化合物、纤维素、维生素和矿物质等营养成分，还有粘多糖，能补充身体所需的各种营养素。特别是秋天吃这个菜最合适了。这个菜虽然简单易做，但是味道非常好。藕带本身有点酸酸的，再加上一些辣椒炒一下，酸辣爽口，开胃下饭。今天中午我就做了一大盘凉拌酸辣藕带，真的比大鱼大肉还要好吃。下面我把具体的做法分享给小伙伴们，有空的时候你也可以试试看，喜欢的话可以先收藏起来。每次没有胃口吃饭的时候，我都会给家里人做这道下饭菜，酸辣脆嫩，端上桌比大鱼大肉还要受欢迎。喜欢的话你也可以做一份尝尝哦。食材：新鲜的藕带500克，配料：陈醋2勺，生抽2勺，白糖1勺，食用盐1勺，红油辣椒1勺。详细做法：一、首先我们来处理一下藕笋，用削皮刀削去外面的一层皮，再斜着改刀切成薄一点的片，或者是切成小段也可以。全部切好后，再倒入清水中洗干净，洗好捞出来控干水分备用。二、锅中水开，倒入刚才洗好的藕带。藕带凉拌之前，先用开水焯烫30秒左右，这样焯过水的藕带吃起来口感更脆嫩，而且还不会氧化变黑。焯好之后就捞出锅控干水备用，装入一个大一点的碗中。三、把洗好的香菜切成小段，小米辣和干大蒜都分别切成碎末，全部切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四、往装了藕带的碗中加入2勺陈醋、2勺生抽、1勺食用盐。